发力了，我操！绝版剑术，绝版剑术有点屌啊！我操！我操！绝版剑术有点屌啊！我靠！这输出杠杠的。Unit promoted. 哈哈，大飞机来喽！我靠，这能过审吗？我操！这能过审吗？哈哈哈！我要仔细的掩护这几个光头。尔大头防守，加我直接不要了，我操！我要盟军的，都有盟军的加了，还要苏联的加干什么？小心的掩护过去，小心，一定要小心，要仔细，不要着急，慢慢来，不要出问题就好。我们有盟军的加了，好吧？等着我还要牛魔呢，我直接不要加了，我靠！我直接，我现在就是 American Fanning. We take the land for free. 我操！不要了，不要了，当美国人去了，我操！操！嗯，当美国人去了。当美国人去了。然后，当美国人去了。一会儿这个防御我觉得已经很坚固了，现在也许需要多插点塔，反正也不太知道。对，取那个水迷墩子，这个定点炮塔比较厉害一些，因为现在反步兵压力我觉得比较少啊。那这里的话我们直接不要了，加减少我们未来的这个防守压力。Unit lost. Unit lost. Construction complete. New construction options. Unit. 哎，这边的话，这些部队彻底死伤惨重哦。Unit lost. Construction complete. 光头要好好保护，我直接放在最里面。Construction options. Construction complete. Unit lost. 这些小东西我们都给他打爆了。我直接把苏联基地不要了，怎么样？还要派很多兵来摧毁我的，还要派很多兵来摧毁我的苏联基地吗？我现在是美国人，好不好？我是美国人。对，加重强备工程师啊。防空兵也可以。我操，这城管顶着3星鲍里斯，能把鲍里斯射到半血。准备防御啊！已经不和你嘻嘻哈哈了，现在已经进入全力备战的状态。Unit promoted. Unit lost. 准备防御了。出点灵车。Ready. 我靠！我真变成美国人了！我靠！蚊子海，你跟我的猛虎说去吧。蚊子海都来了。这样的话差不多了，都家门口清差不多了。哇，一会儿我感觉我这个防御，神仙来都打不过。机动部队就鲍里斯和这个猛虎，还有这个
Take the land for free。然后紧接着就和我的水密墩子说去吧，我要准备占领了。多少个水密墩子？ Unit ready. Construction complete. 8个。美国人守卫自己的这个心灵信标很合理吧？ Building. 这个都能选一个调成2没事。兵离高科远点可能会卡触发。好的。 Ore miner under attack. Ore miner under attack. 把钱花出去啊！ Training. 使劲造。 Building. Ore miner under attack. 牛车都去外面去了，牛车也来填线好吧？ Under attack. 我们的这个 Construction 苏 complete. 联的牛车和盟军的不一样， Deployed here. 我们是生来就要战斗的，我操！填线，全都在这个 Ore miner 水 under 密屯子防御塔后面给我战斗好。我们苏联人的防御塔，牛车和盟军的是不一样的。 Ore miner under attack. 战斗好吧，战斗牛 Building. For Soviet people。好了，我觉得可以了，你们觉得呢？这个防御没关系了吧？这可以了吧？这真可以了，我觉得必过的，什么都有了，12个了，可以炸了，可以炸了。我们存一下。OK， Build objective complete. Building. 这能打过？这能输吗？这能输感觉不可能。 Construction complete. 我操！你看怎么样？进攻吧！哦， Construction 还要收集资料，收集完资料再那个啥去。 building. 我已经没有家了，我现在唯一的家就是伦 Construction 敦了，我已经没有家了， building. 我已经没有家了。 Construction complete. Building. 好玩， Construction complete. 有军械库还能造这个通信塔能占吗？不能占，不能占就消灭它。 Build 哦，纽约大苹果，啊坏苹果， structure sold. Building online. 我唯一的家就是纽约了，我已经没有家了，我唯一家就是纽约。 Construction complete. Building. 反步兵靠猛虎，防空也靠猛虎，只要把那个心灵专家保护好就行。 Reinforcement. 哇，这猛虎都能把飞机给走下来， Unit promoted. Construction 差点军医，不错，很好的建议， complete. Unit ready. 赏。 Building. Unit ready. 很好的建议，赏。 Construction complete. Ore miner under attack. 这无敌了，我操！再加点这个 Here. 美国人打得明白，水迷屯子配军医，劣质磁暴嘛？你看这个M1，这 M1 最绝望的一击，我靠！ Training. Building. Unit ready. Ore 哇， miner 苏联的 under 牛车 attack. 非常的坚韧啊！ Unit promoted. Construction complete. Building. 钱只有一个矿柱子，不过也没什么能花的了。 Unit 你看这军医走到最前面全死了，我靠！ under attack. Ore 你这 miner 军医放前面全死了，军医不听话，感觉军医还是得进攻用，因为你进攻的时候你边推进，这个军医边跟着光能工程兵就走。 防守的话，他容易走到最前面去，然后就全死。 Building. 光能兵算了，没用。这个军医有用，光能兵没用。 Unit promoted. 还是有用的，这军医还是有用的，还是有用的。 Construction complete. Ore miner under attack. Unit lost. 他们说从第5关开始有难度， Unit 这 lost. 前面的都是，作者给你一个缓冲的时间。
我操，军医加射程远程医疗是吧？我靠，太先进了。 Our base is on 5 minutes remaining. Building. Ore miner under attack. Unit lost. Oh, American finest no！ Under attack. 我去，这防御太屌，太屌。 Unit promoted. Unit lost. Unit promoted. 光头就不放前线了吧？直接 Ore miner under attack. 还是有必要放前线。那两个就掏出来就行。 Defense upgraded. 4 minutes remaining. Cannot 我靠，要是信敌军团有光头的东西，为治疗师要落寞呀。 Unit promoted. 我去，要是信敌军团有这个军医这个东西，我觉得治疗师就没人用了。 Unit 治疗师比这 Our 个 base is under attack. 对卖家冲锋环节无所谓好吧？ Building. 冲！ Unit lost. 3 minutes remaining. 我去，全军冲锋了，我全地图都来了， Unit 这个还是有点压力的啊！你看，要是不囤的话，还是要出4吧。 Our base is under attack. Unit lost. Our base is under attack. 下面就要被冲破了。 Unit lost. Our base is under attack. Unit lost. Structure abandoned. Unit lost. Ore miner under attack. 你看，要不囤兵，还是要出4吧。 Unit 坚韧的防御是要通过强力的建功、 Unit lost. 强力的进攻进行检验的。 Unit promoted. 他们之间就像盾和矛一样，相互检验、相互印证。 Our base is under 我防御这么坚硬，你刚刚可能看不出来，但是这一波进攻你就看出来了， Our base is under attack. 这个强度是不是一下不一样？ Unit lost. Unit promoted. 1 minute remaining. Our base is under attack. 操，后面有个 GGS 偷压我。 Repair. 电疗，枪毙盟军战俘。 Unit lost. Unit lost. 美国的特工谭雅来了，谭雅在哪儿？ Lost. Our base is under attack. 在这儿。 Objective complete. Unit 哇，谭雅也被心控了。这个世界观里，谭雅也被心控了。哎，杀！不是我喜欢的英雄，直接消。What the hell？ 这也太肉了吧！我还在想，不是我喜欢的英雄，直接消灭。我靠！我还在想，不是我喜欢的英雄，直接枪毙。 establishing battlefield control.